看完剧本，我是觉得这个角色是整部戏里面最有喜感的，对，就最好笑的一个吧。对大家、对朋友，我也是很乐观，像一个小丑一样。那其实我把我生活的一部分，把它放到这个角色里面。那其实我觉得这个角色跟我的本身的个性有点像，但我觉得把它融合在一起。后来跟 Sakura 就家庭有一些暧昧的戏。我从以前演戏到现在，其实讲实在话，我戏里面真的没有女朋友，这好像算第一部戏。对，看到她，其实很喜欢她，又不敢说出口，又觉得，而且她又那么高，我又这么矮，175、168，你看那个画面能看吗？但是我觉得有达到那个效果。爱里没找啊？刚刚已经哭了好久了。